以这一回我们要挑战 100% 只用鱼人族装备全破旷野之息，看看我们的秘法除了香以外还够不够强。规则只有四个：第一，我们必须在大师模式下打败四神兽跟加农；第二，我们全程只能用卓拉族的武器跟防具；第三，至于剧情必须让你用的道具就不算了；第四，也是最可怕的，我每死一次要捐100块给土耳其赈灾救援啦。要知道啊，鱼人族的武器比起格鲁德的攻击力低超多的，再加上这一次是我死亡惩罚最高的一回，我们也只能祈求在天秘法之灵保佑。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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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这次我们鱼人族装备全破，可惜海拉鲁没有淹水啊！我应该挑上一次海拉鲁全球暖化来挑战只用鱼人族全破的。这次怎么那么多土地啊？鱼过得不爽，鱼不开心。皮卡支持可以用，我们的规定是只能穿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其他的。我们啊，100块！好的，我们挑战正式开始。我们首先先去卓拉领地吧，往双子山方向走。我们应该也顺便去骑一头马吧。哎，蓝色的马，找到你了！鱼人族就是要骑你吧？啊，刚好走过来，太棒了，我们有缘分。哦，安抚，安抚，安抚！啊！直接被抛弃，直接被嫌弃了，靠！刚才 L 按太慢，再一次，直接从天而降。狂旋风，赶快！我们是鱼之勇者耶！ Yeah! 哇靠，四体力！走吧，马儿，我们去双子山。OK， 这个洞看起来就是一个种子，不知道几个才行。两个应该不够吧？两个就够了耶，好猛哦！太棒了，用气球解谜。刚好就拿到蛋白石啦，之后可以拿来升级我们的卓拉装备。What the fuck！ 啊！气球怎么那么容易爆 ？What！ 我们死于敌人了，靠！我们需要煮食物吗？可是我也不能点火、啊，靠一杯。可以用人体点火？哦，真的假的？你们不要骗我100块啊！不要开玩笑、啊，为了科学，我相信你们。奇怪的知识又增加了。OK， 可以正式命名啦，各位。长得像鱼的马，美人马，美人鱼马。哎呦，我们这匹马的数字很漂亮呢，要给它取一个好 name， 就决定是你的海马烂人。你确定它叫海马烂人吗？没错。哎，又是蛋白石，哎，好赚！原来骑着豁亚狼的感觉这么爽。我们直接解那个武器栏的任务吧。我没任何武器，又没有摩吉拉面具，要怎么打？炸弹拿出来 ，Let's go！ 没错没错，耶、yeah, ，一个下去了，一个下去了。我最怕的其实是，哎呦，喂，一个又下去了，一个下去了 ，Nice！ 就这个时间下去了，哦 ，Yes！ Yuppie！我们先让武器带升两格，接下来去卓拉的过程会捡一大堆。我们现在要去那个神庙。你只会游泳而已啊，海马，你又没办法飞，想来不能来。哇，他的眼神好可怜哦，他看着主人直接抛弃他，他一个人在山上没人陪。谁叫你是烂人啊，那么多钱不会坐飞机啊。 OK， 这一个神庙里面有好东西，我们要进去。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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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 整个挑战第一把武器终于到手了，卓拉大剑，好帅哦，我好喜欢这设计哦。帅是帅啊，但攻击力22好低哦。那你知道什么武器攻击很高吗？当然就是战舰的大炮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今天的赞助商正是战舰世界啦。我跟你说，假如这个挑战宁可可以开着战舰去找加农的话，一定比用那些破烂鱼人装备能更快全破。毕竟在战舰世界里可是有着400多艘历史性标志的战舰，任君挑选，随便一门炮也有100张攻击力吧。加农一看到我们就吓到屁股尿流啦，并且战舰世界还有跟许多 IP 合作、哦、例如变形金刚碧蓝航线、高校舰队以及哥吉拉大战金刚。我自己是好希望官方可以再次出跟 Hololive 的合作、哦、感觉跟船长一起出航的话，那绝对是百战百胜啦。那现在加入游戏输入荧幕上的优惠代码 PC Battle 跟 Console Battle， 你就能获得7天加值账号、20个猎人迷彩跟3艘 Premium 战舰啊，各是美国舰艇 Charleston、 日本舰艇 Mikasa 和苏联舰艇 Aurora。 要注意哦，前面是 PC 版的需要，后面是主机版的，两者是不能互通的。而对于喜欢军舰的军武迷呢，游戏不只是把战舰们精细的还原出来，在 PVP 战斗里我们也是需要仔细思考自己的战术，看你是要从侧翼偷袭敌人，还是从远方牵制住他。
多跟队友打配合，你绝对就能成为公海上的霸主喽。话说，假如你的梦想是成为陆地上的霸主的话，也可以去玩战车世界哦。现在点击下方资讯栏链接，并输入各自的邀请码，你就能获得各种福利。因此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赶紧加入战舰世界吧！我要去那个平台，我要去那个大平台，那上面有一把弓。对对对对对，在大平台上面。用我们的宝贝弓啊，卓拉之弓第一把，我们终于可以使用风弹，赶快接着就去爬塔啦，离开现场。我们开这卓拉塔对我们来说很有用，因为在这的附近就有一大堆的武器可以捡。我们刚好站在制高点，还有其中一个就在这个悬崖旁边有一个小宝箱，应该是弓箭 ，yes。然后这个家伙手上拿的长枪有一点眼熟，我转转转。赶快交出来你手上的好料啦，卓拉之枪攻击力才9。 Oh my god， 不知道怎么打。那个小平台上面的宝箱也是我们要的，就直接射他的头。哎，爽！哎，是比较强的长枪，哎，骁勇善战所使用的枪，尖端十分的锋利，能穿越坚硬的鳞片，然后攻击力12。真正男主角要出现了，扣扣打。可不可以由你来打加农啊？我觉得你们家武器真的很难使耶，攻击力超低耶。城堡在那个方向，你可以自己去吗？还有那个凸起来从那边撞加农，应该不少伤害。哎、欸，给我电麻药！你给我你头上那个兵器好不好？我不要用你们的烂长枪啊！干，他就这样走了。哦，这个平台上也有我们要的，重点是我们不要死。啊！干家伙！水就把我的全部血量打掉，然后就走。卓拉之枪，耐久度大提升的9攻击力枪。好的，这个平台我要怎么拿上面的宝箱？我把它炸下来吗？还是我先把它射？哇，两个人对死！没想到在卓拉领地有遇到另外一个 FPS 玩家。哎呀，原来是另外一位职业选手。幸会幸会，100块钱当见面礼，谢谢。干！下去了，你机会是什么呢？卓拉之剑，我们第一把单手剑。然后这个 GY 的尸体我一定要捡爆，之后可以拿来升级我们的卓拉铠。这次换我直接不讲武德，哈！什么宝贝呢？Yes， 第一把卓拉盾。OK， 这个耐用度大提升，我超喜欢。盾最缺的就是耐用度。我记得他在看守一个长枪，没错没错，我们赶快冲过去抢。跑！为什么 ？Oh shit！ What the？ No no no！ 哦、oh, ，原来这里要射那个雷电哦。Oh! 对对，这边我要很小心哦。哇，这边超危险！我应该不能走这个通道，我会被雷电射爆。电箭碰到水的话，就有一个范围伤害，超恐怖。我绕右边，我这样爬上去吗？哎、欸，我爬上来了 ，nice！ 这样我就不用在下面给人家狂射雷电箭。哎、欸，主角来啦，哇，我们两个人终于相认了。我先开一个传送点，好，接下来很重要，我们。在这一个卓拉领地附近有一大堆武器可以捡，但是我们先捡一些是散落在地板上的武器就好了，而不要去捡那个在宝箱里面，因为散落地板上的经过红月之后会重生。例如这个后面就有一把超帅的双手剑，在这个庭院下面不知道为什么摆了一把盾跟剑，下一个就在水里面，还不在箱子里，好好笑。鱼人族超高级长枪12攻击力，还有一把在小池这里，弓箭，要岳父，好大一只啊！为什么爸爸是蓝色，然后西多跟米巴都红的，头是绿的？哦，原来是因为他身体算是蓝的，但他头是绿的，所以他的儿子女儿才不同颜色嘛。哦，我觉得他的头骨很适合做锤子。父子要不要贡献他们的头骨啊？这样我就能打败加农。那你可以助我一头之力吗？攻击力至少50以上吧，比你们家的卓拉大剑强超多的啊！他赐给我驸马马褂了。我们既然都是鱼人勇者了，我们就去最上面干掉那只已经骚扰我们卓拉族很久的红人马。Oh my god！ 挑战大师模式人马。哦，来。有种不要射箭啊你！耶！啊啊！好好好，赶快开启！拿大剑砍他的背不会耗耐久啊！呜！
系，没关系。我现在一下都不能被打到，还超嗨的。那我死！啊！啊！啊！我后空翻了！一只人马要喷多少钱 ？What the？ Why is this？ 哎呦！好，我在大水池这边开战，我比较有机会可以建那个冰块监狱。这样子，然后我故意站在这边，我故意站在这个地方。不要啊！他看穿我的计。我们去拿些精灵好了，给小妖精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直接去拿了四个妖精，我受不了。哦，他又要用那招吗？哈哈，这个操作要怎么躲？我刚应该 hold 住盾，半血了，各位。哦，我好像是第一次大师模式打人马。OK 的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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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他进到二阶了。我都从头到尾拿最大把的双人剑来打，来打那么久。你终于要一边去了吗？你终于要升天了吗？你鸡巴，谁需要外乡？直接王道打法被干爆，要赢啊！耶！呜，终于打赢这只超有善心的人马，哥，大有够久。意外小象，我来找你啊！哟，解锁游戏最帅坐骑啊，瀑布哦！耶、yeah, ！是射两个，走，最后一发 ，What？ 他来错边了，笨蛋！那个，不要搞错边哦，你这个哈是吗？觉得还是不太像。靠腰，你又来错边了，你看我自己飘过去，需要我自己解决就对了。坐骑智商低，来打水咒吧，穿着内裤也把你打死，受死吧！比人马弱100倍的加农，快死！进二阶吧你！哇，这个水咒感觉很乖，有看剧本哦。没有要拖台前，二阶啦！我们可以利用自己造的冰块来造成子弹时间啦。呜！呜！我靠！就我扔弓箭把它射爆，赢啦！第一只加农，耶！拿到我们唯一可以使用的音节能力了，我们就先上去解剧情吧。岳父泡脚舒服吗？我都已经把你们把人马打死，小象解救，然后水咒干掉了，你的脚都还没泡好。岳父，你的皮都泡烂了吧？下面那一锅都变鱼皮汤了，你还不出来帮我一下打加农？米法这个定情之枪，我们先不要捡好了，毕竟只有一把，我们到时候留给第二加农用爱情的力量打爆他。那我们接下来再去拿鱼人族装甲吧，在卓拉领地那个大瀑布的后面有一个头盔，哎，成功！看到你宝箱啦，耶，抓啦头盔！我们现在还差裤子就满装，但是裤子需要相机拍一只人马，那我们还没解锁相机功能。那人马的话，我们就等到下一个红月出来，我们再回来拍这只很爱土耳其的人马。在那边那个神庙里面也有个抓啦武器。又是这座神庙，我这样可以飞过去吗 ？Yes， 耶！银灵之枪，再我们就去卡尔利克村升级我们目前的装甲，也顺便开解相机任务吧。我们现在可以升头盔跟装甲，如果能升内裤的话，我也愿意。帕亚，你不用担心，帕亚，你不用紧张，我对你毫无感觉。再来就是骑马到哈特诺村吧，矮马烂人出来吧。阿特诺村到啦，可以去拿免费的给西，抢一个免费鸡蛋。重点是这个女生，看到林克这么害怕，哎呀，还喜欢鱼人帅哥，哈哈，赔礼蛋。
明明就是应该我道歉，我穿内裤直接跟人家讲话，应该是我要送你带的女人。啊！我直接叫你去把我两颗蛋打破！哇靠，这更变态！原来鸡蛋会破，奇怪的知识又增加了。我们林克竟然为了这个女生把她的两颗蛋摔破，哎，萨达都没有这个待遇，这也蛮麻烦的呢。我们不能拿火把，又要把蓝火从这里传到上面，我好像只能用弓箭射哈。哦，碎。有没有？哇靠，好，已经红月了，好快啊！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去找红马了。红月的作用就是所有的敌人都重生，散布在地图上的道具也会重生，可是宝箱里面的道具就不会出来了。What the fuck？啊，这是什么概念？为什么两个红月之间差了不到五秒，萨达时钟坏掉了？耶、yeah! ！哦，这么准啊！我之前没有看到火炉还射得中。那我们就回去找人马拍照吧，在雨中拍得到他的英姿吗？干，就是你！我拍他的正面照，我好懒相处这么久了。来呀、啊，看我啊，看我啊 ！Say cheese！ 啊！我们可以再拍一张更刺激的，还有没有比这个更再刺激一点？啊！能不能再刺激一点？不行，很快，米法直接看不下去，又把他的神力浪费在这种东西上。来，我拍给你我们的定情之照了，请看这个，我用命拍出来的。哎，怎么不是最后一张？耶、yeah, ，拿到裤子了。我们去找妖精姐姐生裤子。我们满装 level 1，我们先去打火咒，因为离我们水咒最近。那去打火咒需要 level 2的防火药，有两个马厩有卖，其中一个就在这里。就直接就到了，又是这位大哥，还有卖耐火凤蝶，全买。这边还有一颗花椰菜可以升我们的盾牌武器栏，我觉得我们到时候打加农十把武器就够了。能的话，我最好想带六个盾牌进去。那我们就把两次机位都升给盾牌吧。谢谢。那么还有另外一个马厩也有卖防火碟，在东北角这里，沿路上还可以开另外一个大妖精。下面又是一个妖精姐姐啦，不知道是什么颜色的皮肤。这一带有各种妖精，我们先强化一个盔甲吧，之后要打雷咒什么的，我们再回来把它强化完。哇，拿到二阶铠甲啦！就你，每次遇到你都在马厩外。我要买蝴蝶，三个爽。我、哦、还有两个生命萝卜，我也买一买。买完六个耐火蝶了，再来就是往火山方向前进。我们应该买一个一阶防火就好了吧？剩下的自己可以做。我们现在穿降烧进火山变烤鱼。哦，我、哦、要、哎、你。你这白痴，你是一匹海马，你看到水你竟然停下来，智障烂人。到了海矿园区，这里可以有超多超多蜥蜴，我还有蝴蝶，这边有超多只哎，我们一次把全家老少干掉 ，no。OK， 我们有八个打火石，应该就不用再弄了吧。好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再做 level 2防火药。每一个耐火蝶是 level 2，我们需要 level 7，所以三个耐火蝶配一个蜥蜴，再来一个怪物部位，应该就有 level 2超长。看着冒烟的菜，跟看着冒烟的自己，赶快煮出来防火药。要去解火咒了，这个要怎么看呢、啊？哦。我可以用弓箭当火把，我们再用弓箭传火。这里，哎，真的，哎，哎呀，好险，烧的时间够，哎，直接到了，爽，耶，这样就过了，直接飘过去嘛，这样子。Yes， 直接挡好挡满。我们接下来要传火到外面那里，不能用火把，蛮麻烦的。我们试试看。哦，
赶快！呜！过了靠北，一直到蓝色箭矢在地上就成功啦 ！Yes！ 好，成功了，最后一个。好，原生铠甲，然后用上冰剑 ，Let's go！ 需要用炸弹炸一下，然后再弓箭射一下。他的血已经被打四分之一。嘣！耶！他往后仰的时候用炸弹炸比较好，让他倒地。来，给你吸好吸满。嘣！这么想要哥哥的那一颗就说嘛，倒地吧你！你还想要哥哥那一颗吗？可以再给你哦，我有两颗。啊！啊！最后。戳爆！哦，刚好枪爆掉，诅咒拜拜！啊，我们拿到达尔克尔的守护了，只可惜我们不能用。我们鱼人族领克不需要其他族的祝福，关好关满。我知道在领地后面那个大水池里面有好多鲈鱼，补好补满，爪子吐出来。我们把剩下两个要升级的全部升一升。下面这个湖应该有两个宝箱，有卓拉武器。赶快啊，找你找半天的，这应该是卓拉武器吧？耶！哎，卓拉盾 ，OK， 跟这个小生鱼片接到这个任务，我们就可以去拿帽版的米法枪来啦，就这个水货米法枪。没有经过正版授权，长得一模一样。拿到了祭祀之枪，上面其中一个大平台也有佐拉武器，应该是个大剑。耶、yeah! ！哇，攻击力大提升加神哦，这才是佐拉族最强神器吧？哎呀，雷武器刚好收集满了，那我们就出发打雷叔叔吧。应该是从初始台地出发比较快，赶快走。哟，好。往下面桥那里就可以拿一些钻石。Hello， 我们又见面了，但是见面是格鲁德武器，他很棒哎，他把我们守护好这个箱子，里面就是超大颗钻石。钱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到时候这个钻石可以帮我们获得第二把咪法之枪，可以把它叫上来吗？该你喽。我两个对射 ，OK， 好险，我有二阶铠，耶、yeah, ！现在可以拿第二个钻石。哦，射对面这个香蕉，直接偷袭你啦！哈，八倍伤爽。接下来就是这个挑战最重要的食物，一堆可口大香蕉。呜，这么多香蕉直接足够我们打加农了。哦。他竟然没有看到我！呵呵，哎，老大，我来了，还给你，你掉的东西哦。原来他会慌张哦。哦，拿到小妹妹头盔，好的，去打雷咒前煮一下威猛加工香蕉吧，四个香蕉应该就会变加三攻，等等，耶，三攻三分钟，20个炸弹剑600卢比哦，没到那么贵啊，买好买满的，我觉得46发炸弹剑也超爽，到时候打那个风咒的时候就不用省，要打海拉鲁雷神雷咒教练了，全套 level 2铠甲，配上炸弹剑，然后再吃个加三攻四分钟，这样应该可以打赢雷咒吧？来呀、啊，闪一边去，我现在加三攻，我受过他妈快十小时的木之训练，你算个屁，早就看穿你了。还是躲掉了 ，Yes， 转边去，呜，到二阶了 ，Yes， 不准乱电，要电电你自己 ，Yeah， 呜 ，Yes， 哦哦，哦，赶快赶快砍他两刀，呜，就赢了。Yo， 雷兽完全没有良心啊，一次都不
军，看来不是土耳其来的雷州，他在咻咻咻下小儿戏啊，挡得住我们鱼人勇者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去打风咒，我觉得风咒我们应该需要多一点点的精力值哈。我们现在身上有四个神珠，我们再抽四个就可以升两遍精力，这样子弹时间狂射风咒应该就很好打。我们就随便解个四个简单神庙。我现在身上只有两把弓，待会要打风咒又要百鸟的那个射击测试，我觉得两把弓根本不够用，所以我们先往热带雨林方向，有两把鱼人弓可以捡，然后我们还可以顺便采一堆榴莲。一顿欢迎来到鱼人航空，即将进入热带雨林区，请系好安全带，各位。我们长鱼航空即将 miss 掉我们的机场，我要去那座塔，靠！可能要去印尼的，我今天撞墙啦，空难，靠呗！驾驶员开飞机根本没在看前面，这里采个榴莲吧，然后去拿两把灵弓，咚，赶紧采榴莲。还好才满雨林区的两个弓，一个在这里，耶、yeah! ，yes， 耐用度提升的左阿弓超棒。下一个在偏南边，出海吧，赶快，赶快敲他 ，yes， 哇靠，连续两个耐久度提升哎，我们要骑去鸟咒加农那里了。鱼怕鸟叫，来，我们待会打风咒会需要很长的子弹时间，所以我们就直接干脆升两次精力好了。2000多元，你的炸弹件全部给我，谢谢。哇，不能穿保暖鸟衣，我们要靠自己煮保暖食。OK， 我们有快40分钟的 Level 2耐寒，绝对可以打爆风咒。Here we go！ 他还在射特巴，我们看特巴会不会被射中。加油加油，你快要射他，你快要瞄他，中！啊啊！还是没烤熟，再瞄准一点，再瞄准一点，加油！哎，特巴已经中防护罩了 ，What the fuck？ 你太不准了啦，我给你那么长的机会，你回家反省啊，下一次挑战再重来。射三下，快点 ！Yes yes yes， 刚好。快砍！把它砍下去，把它砍下去！叭叭蹦蹦，丢你的脸！干脆吃能量草，我继续射，我直接射爆他！我把炸弹钱当不要钱一样射啊！弓要爆了，超浪费弓的打法，金钱战法，别吃能量精力菜，他人在哪里 ？What？ 我开着没看到他的人。好啦，要赢了！哇，从后到用炸弹箭获胜啦！史上最标准的pay to win玩法，我一共射了40几发炸弹箭啊！再来就是要打灾厄加农了，各位，我们要做最后的准备，我们可以直接变身成米法啦！燃好燃满，我们刚才林克前面穿女人国的衣服穿上瘾了，我们要直接换成母鱼皮，要5颗苹果，20块，超便宜啊！这变性手术，比泰国还便宜，太爽了！老板优惠，我们要变成鱼人公主了，耶！Yeah， 好可爱。再拿一个山寨枪，看起来真像米法。再来就是收集最后一波装备吧 ，Go！ 那我们现在要执行一个小 bug， 有一个方法可以让米法的定情之枪直接分裂成两个。我们要把我们的武器栏填满，所以我要再去捡几把 weapon。Nice， 飞喽！在这个大雕像的上面，好像还有一个卓拉武器哦，这里。卓拉之枪最后暴击好像还蛮强，但攻击还是9而已。在武器隔满的情况下打开箱子，噔噔噔噔噔，米法的定情枪拿不起来。
但是游戏就以为我们拿起来了，然后就是跟这位修补大叔再做一把。走啊，这箱钻石一个个五个打死我有啦，开工耶！这个 bug 也太简单执行了吧，我等于会有两把光灵之枪啦。好好爱惜耶、yeah! 有这位大叔味道的秘法之枪，最后再随便丢一把武器就可以拿起来真正有秘法香味的光灵之枪啦。老爸，我不是林克，我是女生，我证明给你看，我两颗弹直接砸地上啊，啪啊，有一颗雷波哥，赶快再偷砸一次，我直接丢到你的泡脚池里，林克的弹、欸、不是不知道谁的弹啊，全部砸破了。就组一个超级大血量的试试看，哦，加16，干巴爹干巴爹，最后一站逆流而上啊，用为了打加农 ，Let's go， 哦，到啦，直接进到灾厄啦，第一把拯救海拉鲁 ，Let's go，Yes Yes， 拿我的冒牌枪狂戳啊，哦，再来再来，戳好戳满。笑，我可是树枝全破，练了快10小时。你以为我躲不了你攻击？哦，每一次都躲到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来生可是木盔勇者啊！耶、yeah, 哇！经过木棒的洗礼，秘法不一样。拜托不要现在 miss。耶、yeah!！Oh my god! Oh my god! 鱼人要登机了，秘法成皇后了。Yes! 呜呜，要赢了！爆！我靠！我才靠2把武器而已。哇！鱼人族100%全破旷野之息啦！结果到头来，最爱土耳其的是人马，其他每一个灾厄都没良心啊！加农没有良心，我们自己不能也没有。我跟卡比努直接捐2倍好了，我们直接捐10000台币给土耳其赈灾救助啦！毕竟土耳其真的需要帮助啊！那最后要感谢加入我们撸军团所有 level 69的撸将军们，以及两位超级威猛的大总统 Aaron Lee 跟紫苑，你陪伴啦 ！OK my boy， 我们就下一次游戏比卡路见啦！